除了搭乘小火车，我们还要跳下车去，一一体验西湖的乡村风光哦。先是到了葡萄园里充当一日农工，接着到半夜叫卖的果菜市场来见识一番。肚子饿了的话，在西湖吃羊肉最实在了，而吃饱了也可以上演一场有气质的文化之旅哦，或者是选择肾上腺素激增的 Go Kart 极限挑战。这个西湖之旅我们要出发喽！